电视剧《香蜜沉沉烬如霜》正在火热更新中，在最新剧情中，吉米在人间的历劫虽然毒发身亡，但是吉米的历劫马上就要结束了。开心的是，又可以看见天界中无忧无虑的吉米了。但吉米和旭凤的感情之路和在凡间一样不太顺畅，润玉和旭凤都喜欢吉米，两人也都不打算放弃吉米，所以旭凤和润玉肯定会有一位失去吉米。想要免费看全集，请关注微信公众号胡巴剧透社。润玉对吉米的喜欢得不到回应，开始利用吉米对付旭凤。吉米误会旭凤是自己的杀父仇人，所以开始远离旭凤。润玉为了成功登上帝位，计划在自己的婚礼上谋害天帝和天后。旭凤得知润玉的阴谋后带兵阻止，旭凤想带吉米离开，但是吉米却一刀杀死了旭凤。吉米体内的陨丹也被吐出，吉米终于明白什么是爱。旭凤坠入魔道，成为魔界首尊，面对所有人的误解，只有旭和对旭凤不离不弃，一直陪伴在旭凤的身边。但是旭凤和旭和之间的感情不是爱情，除了锦觅，旭凤再也不会喜欢上任何。想要免费看全集，请关注微信公众号胡巴剧透社。任何人，锦觅得知所有真相后，和润玉决裂，来到魔界。旭和在魔界已经拥有属于自己的势力，旭和与旭凤在魔界一直平起平坐。锦觅和旭和之间，因为旭凤的存在，无论锦觅在哪里，都会受到旭和的陷害。旭和知道锦觅来到魔界，为了重新追求旭凤，旭和也不想失去旭凤，所以在魔界对锦觅下手。旭凤为了救锦觅，假装与旭和结婚。锦觅知道旭凤要结婚的时候，瞬间崩溃，要跳忘川殉情。好了，就说到这里吧。如果喜欢我们的节目，欢迎订阅和转发哦。我们下期再见。